天气越来越冷，这要是搁以前，我肯定早早就钻被窝里了。但是我发现很多人跟我一样，睡眠自由成了一种奢侈。当晚睡成为习惯，它不只是从原来的10点睡推到11点这么简单，而是会让你不停的妥协。11点半也就晚半个小时，12点好像大家也都没睡。你像我就更严重，虽然到点躺床上了，大脑还在放社会摇，我脑袋里在开 party， 不晃都不行。结果第二天眼神迷离，精神恍惚，跟个二傻子一样。有没有小伙伴跟我的病症一样的？可以弹幕1，我知道不止我一个。根据亚马逊中国2020年的调查数据显示，81%的人睡眠时间不足8小时，60%在深夜11点到凌晨1点入睡，而且46.61%的人早上7点以前就得起床，不管你想不想起。2013年中国人的平均睡眠时长是8.8小时，到了2018年已经缩水成6.5小时。我就感觉我的作息被他拿捏得死死的。今天咱们就聊聊人为什么要睡觉，熬夜的危害到底有多大，怎样才能睡个好觉。人为什么要睡觉？这个问题科学家们早就想过了，还总结了一个词叫昼夜节律，也就是生物钟。它就像一个闹钟一样，大约24小时为一个周期，控制着人体的内部系统。人们像是被设定了程序一样，入睡、醒来、分泌激素、体温变化，都按照这个节奏周期性变化。但是人能否改变昼夜节律呢？为了研究这个问题，世界公认第一位系统研究睡眠的专家克莱德曼，在1938年做了一个细思极恐的实验。他计划把昼夜节律延长至28小时。为了排除正常生活环境的干扰，克莱德曼和他的学生理查德把实验地点选在了肯塔基州的猛犸洞穴。这个洞穴长达600公里，常年保持恒温12摄氏度，而且永远不见日光。他们2人在洞里架设了桌椅、洗漱台，为了避免老鼠爬到床上，又用铁架把床吊起来，架子的每个支架还用铁桶围了起来，听着就瘆人，对吧？更别说在里面睡觉了。就这样，2人按照每天28小时的作息，人为控制光照，模拟白天黑夜，坚持了整整32天，但结果没能如愿。理查德的作息和体温虽然能够适应28小时的周期，但每次规定睡眠时间到来之前，他就已经昏昏欲睡。克莱德曼的昼夜节律更是始终保持在24小时。既然外界条件不足以改变昼夜节律，那如果人体自己坚持打破生物钟，又会有怎样的结果呢？美国学术杂志 Sleep 发表了这样一项实验，他们从医院抽取了20名医生，分为2组，一组前一天值了夜班，另外一组是正常休息的。然后第2天让他们在5分钟内观看显示屏里的图形，出现圆形就按一下按钮，圆形会随机出现90次，很简单对吧？但也无聊到容易让人犯困。实验结果显示，有正常睡眠的医生能够做出正确的反应，但值夜班的医生会有3-4次数秒内对图形毫无反应的现象。这个状态被称作瞬间睡眠，是大脑自我保护的一种防御反应，每次1到10秒。经常熬夜的小伙伴可能有所体会，就像突然断电了一样，没有任何意识，所以这种防御反应很可能好心干坏事儿。如果一个人在高速上瞬间睡眠了，5秒钟可能就飙了100多米啊，那眼睛一闭可能就真的睁不开了。也就是说，咱们只能适应昼夜节律，而没办法让他听你的。不管是谁，大致都按照这样一个节奏过完24小时。晚上9点，身体开始分泌褪黑素，慢慢积累睡意，到凌晨2到3点睡眠最深，凌晨4点体温最低，早上6点半血压开始上升，7点半停止分泌褪黑素，晚上7点体温最高。肯定有小伙伴会说了，自己晚上11点真的没有困意，就是把自己摁到床上也挡不住思绪在蹦迪。这个不用担心，睡眠革命中提到了2种睡眠类型的人，一种是喜欢晚睡，就像猫头鹰，另外一种喜欢早起，就像云雀。生物钟的时间因人而异，但尴尬的是上班时间不能自己做主啊，所以猫头鹰类型的人就很憋屈，起不来也得起，强行装云雀，而且经常被贴上懒的标签。熬夜的危害有多严重？如果我只是说熬夜会导致脱发、高血压、加速衰老还老年痴呆，好像并不能引起大家的重视，因为这些结果并不是立竿见影的，而且一般也感觉不到有什么变化。再加上侥幸心理的作祟，谁都觉得自己是幸运儿，但事实上熬夜的危害谁都逃不掉，睡眠的负债只能由肉体身体来偿还。1. 变丑。小伙伴们可不要看到自己帅气或者漂亮的脸庞就觉得自己熬夜不是问题，相信我，你们完全可以比现在更英俊潇洒。皮肤细胞的生命周期大约是28天，也就是每28天就换了一套皮肤。但是对于熬夜的人来说，皮肤的新陈代谢会变慢，导致皮肤营养供给不足。这个营养就是胶原蛋白。皮肤细胞产生的3型胶原蛋白出生即巅峰，随着年龄增长不可逆的下降，原本圆润饱满的脸会逐渐干瘪，出现皱纹。问题就在于熬夜会导致3型胶原蛋白加速流失。英国伦敦一所睡眠学校做了个实验，一位志愿者连续每天睡8个小时，他的脸是这样的，然后他连续5天每天只睡6个小时，他的脸就变成了这样。这只是连续5天的结果，如果长期如此呢？我看了看自己的脸，至少是连续2月的结果。2. 变傻。波士顿大学的科学家在2019年拍下了人类睡眠时大脑清洗的过程，红色是血液，蓝色是脑脊液，
血液周期性的大量流出大脑，脑脊液趁机涌入，消除毒素。消除的毒素包括导致阿尔兹海默病的贝塔淀粉样蛋白。阿尔兹海默病就是咱们常说的老年痴呆。你可不要觉得老年痴呆只有老人才会得，如果在65岁之前发病，就是早老性痴呆。科学家让13个人戴上脑电帽，在核磁共振机器里睡觉，然后检测睡眠状态和血氧水平。结果显示，睡着的时候，大脑里的血氧浓度出现了明显的周期性变化，血液和脑脊液交替性流进流出大脑。醒来的时候，血液和脑脊液的振幅都比较小，脑脊液没办法进入大脑。如果你感觉记性不好了，表达能力变差了，注意力分散了，就得注意了，这些都是老年痴呆的前兆。3. 记忆力变差。说睡眠对记忆力的影响，我们得先了解睡眠周期。其实我们的睡眠并不是一觉到天亮，而是按照非快速眼动睡眠到快速眼动睡眠这一过程周期性进行的，每个周期90分钟左右，简称 R90。一个完整的睡眠大约需要4到5个 R90 周期。而在这些睡眠周期中，你的大脑要处理3项关于记忆的事物。1. 在快速眼动睡眠中，大脑把发生的事情、学到的知识扎根到脑海里。2. 在第一个 R90 的非快速眼动睡眠中，大脑会把无关紧要的记忆从大脑中剔除掉。3. 在入睡和黎明前的浅度非快速眼动睡眠中，大脑整理记忆并且固化。你可以把这个过程想象成插花，插着花枝修剪枝叶，然后设计成不同结构的形象。4. 免疫力降低。大脑控制着体内激素的平衡状态，比如与睡眠紧密相关的生长激素、性激素。我说到这儿，大家可能已经悟出了什么东西，睡眠不足真的影响正常生活。另外咱们都知道，免疫力跟激素的分泌有关，睡不好，免疫力会以可见的速度下降，而与免疫力相关的疾病的发病率就会提高，比如感冒甚至癌症。有研究报告显示，即便打了流感疫苗，如果睡眠紊乱，疫苗就会失效，打了也白打。所以睡眠就像保养车一样，长时间不保养，再加上可劲造，没准会3天一小修，5天一大修。5. 心理健康。熬夜不仅伤身还伤心。还是美国 Sleep 杂志在2019年做了一项实验，找来一群习惯晚睡的夜猫子志愿者，让他们在接下来的3周内睡眠时长不变，只是把睡觉和起床时间提前2到3小时。3周之后，这些人的抑郁和压力指标明显降低了。这是因为睡眠不足对身体来说是一种应激刺激，会诱发皮质醇等应激相关激素的释放。这些应激激素会通过体液循环回到大脑的情绪相关区域，比如杏仁核、海马体和下丘脑，与相应的受体结合，从而增加我们的焦虑和压力水平，让我们更容易受到不良情绪的影响。怎样才能睡个好觉？并不是睡得多睡眠就好，很多小伙伴虽然一觉睡到中午，但还是昏昏沉沉，这是因为决定睡眠质量最关键的是刚开始的90分钟。斯坦福高效睡眠法这本书提到，你刚入睡几分钟后会进入最长的非快速眼动睡眠阶段，这个时间会持续90分钟左右，是释放压力排出废物的关键时期。然后是几分钟的快速眼动睡眠阶段，这就是第一个睡眠周期。后面的睡眠周期中，非快速眼动睡眠的深度会逐渐变浅，只要第一个睡眠周期能安然入睡，没人打扰，即便睡的时间短，效果也还是能得到最大保证。第一步，打造黄金睡眠90分钟。要想睡个好觉，最关键的一步是打造睡眠的黄金90分钟。当晚上你感到困意的时候，就不要强撑再玩一把再看一集了，因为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强撑过这一段之后，咱们会发现自己不困了，这个时候再去睡觉就很难进入深度睡眠的状态。这是因为第一个睡眠周期不顺利，自律神经会失调，支持白天活动的激素分泌也会紊乱。每天维持固定的作息时间，形成习惯，昼夜节律就会在固定的时间告诉你该睡了。但是对很多小伙伴来说晚上吃鸡加班是常有的事儿，这该怎么办呢？不要把时间往后推，而是困了就先上床睡90分钟，顺利度过黄金时间之后，再起来加班打游戏。第二步，提高黄金睡眠质量。正常人躺床上一般8分钟左右就睡着了，如果你必须靠数羊才能入睡，睡眠质量一定大打折扣。如何提高黄金睡眠的质量？这里有2个关键词：体温和大脑。我们都知道，睡着的时候体温比醒着低，而体温包括体表温度和体内温度。当体表温度与体内温度的温差小的时候，有利于热量从毛细血管密布的手和脚释放出来。所以调节体温的关键在于缩小体表与体内的温度差。这里有2个方法：一、睡前90分钟洗个热水澡或者泡脚；二、调节室温在20到25度之间。其次是大脑。其实如果你睡前刚游戏下线，恐怖片刚看完，也不能很快入睡，因为大脑还处于活跃状态。所以我们得设置开关，让大脑提前待机。也有3个方法：一、单调开关，就是看你觉得无聊的内容，比如不喜欢英语就去看英语书。二、熟悉开关，大脑对熟悉的环境有安全感，所以同样的时间、同样的房间、同样的睡衣、同样的室温和照明都很重要。三、放空开关，如果白天的琐事影响大脑，不要强迫忘记，而是回想一下，理清思绪，也可以写下来或者冥想。通过上面2步，你再也不用白天咖啡因，晚上褪黑素，而是像可以掌控睡眠一样，躺下就睡着，起床也不用闹钟催。
睡眠占了我们一生中1/3的时间，而且会影响剩余的2/3。曾经有过调研，世界上顶级的小提琴家们普遍认为他们的成就，睡觉是仅次于刻苦练习的关键因素。所以如果你要掌控人生，那就先睡个好觉吧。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感谢您耐心观看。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还望订阅关注，分享给更多的朋友。一个人能走多远，要看他与谁同行。关注星河百度，咱们每周聊点有温度的成长内容。下期视频不见不散。